这谁能想到，眼前这条河里的鱼啊，竟然还长着鲫鱼的身子、鲤鱼的嘴。昨天一个钓友啊，在这条河里钓鱼的时候，竟然钓到了神秘物种，说是长这么大，从来没见到这种鱼。鲤鱼不像鲤鱼的，鲫鱼又不像鲫鱼的，这到底是什么玩意儿呢？咱也是头一次听说这种鱼种，咱来看看这神秘物种到底长什么样子。我听钓友说这里水深挺深的啊，咱直接上一根5.4米的宇宙样的怪兽小综合，搭配一个3克的米津一忍芦苇漂。现在天气凉了，这打窝的量一定得控制，少来上1把就可以。走。北方的鱼跟人一样的，都是喜欢吃馒头的，还是搞的这个新买的地狱猫。OK， 盖上盖子，焖它一会儿。这种水深啊，就不要拉饵了，直接就上搓饵做钓就可以了，不然这拉饵还没到底呢，就雾化没了。来，哎，来了！我的个乖，这水深钓个鱼也太有感觉了吧！还有大家伙呢，哇塞！这鱼我看着挺正常的呀，这也没看出哪里神秘了。这个头倒是挺哇塞的，再整2个大球看看吧。这要是钓不到神秘物种，我可不甘心。哇塞，这劲儿好大！我的个乖，大板鲫，哇塞！哎，你们看。这不就是那个神秘物种吗？鲤鱼的嘴巴，鲫鱼的身子，这下真是长见识了呀！这玩意儿叫共虫鲫应该不合适啊。哦呦，这头拉着就跑，哎呦我天！得亏我用长竿，这韧性比较足啊，不然还真拿不上来你。来了，哎。这冲劲儿，哎呀，翘嘴儿！我的个乖，太漂亮了，这么大！来了，这又是个大板鲫啊！这水深，哎，这太过瘾了！我寻思劲儿怎么这么大呢？原来是毛到了，这又是个新物种。今天真是对鱼又刷新了认知呀！原来这鱼可以穿成这么花里胡哨。来了！哎呦，这个不大，小鸡瓜子，这也来凑热闹，你说？哇塞，这鱼都是吃啥长大的呀？一个个这么大劲儿，这又是一个串着的。漂又没了，这鱼都真能窜呢！天这么冷了，这吃口还这么猛，又是个大翘嘴儿。哇塞，哎呀，竟然脱了，这个绝对不小。也缩上去了。这下没跑了吧？顶漂就是拿9稳。哎呀，来了，顶着老高，这白条我完全看不上眼了。今天真是长见识了，这鲫鱼、鲤鱼的我都钓到过，但是这种不鲫不鲤的，这谁钓到过呀？你看这黑线不应该鲫鱼才长的吗？这鲤鱼的嘴巴，这才是大板鲫的样子吗？你看，这完全2个样。这鱼再大也不能要呀，都给它放了吧，别到时候吃了自己也穿了。